次的话，看一下月上有没有能够翻盘的机会。看一下两边起步，刚开始的话还是阿生直接甩过来，没问题，这局打得很凶，但是阿生也没有很在这里让步，但延续是没有失误的，只是在这边路线给他让过去之后，看下面的落地，不急，先跟着。哎，每次又在出现问题啊！对，这个弯月上经常会出现失误。哇，我们一会儿先看一下，我们一会儿看一下第二圈啊。反正对于第一圈来讲，月上追不上。还是得看阿生会不会给机会，但是这边氮气延续也延续下来了，来到第二圈。我觉得跟上一局很像。是的。感觉是不是这第一场比赛啊？有点复刻的感觉啊。嗯。相同的距离啊。对。后边月上这次是没失误的，但是落后距离还是有一段，依然不好追。哇，好完美的路线。对。哇，延上吗？延上了。裁决者在这段路最后的冲线1分20秒89，哇，1比0了。然后下一局月上选沙都，好了，机甲，哎，夜明沙都，然后月上拿机甲，历史惊人的相似，我想看到这样的剧本。我觉得现在的话，在第二局拿出一号公路的银河之光，就跟刚才密心提到那个自信其实没什么关系了。是的，因为后边留一个银河之光，其实是为了防选图，对吧？不像刚才密心跟悟空他们两个之间已经快到雨点赛点去扔了。哎，阿生这边直线掉速了，落地之后的角度还好，没有问题，但是氮气时长不够了。这段距离还需要再跟着，但是这样的话，他可以吃自己的特性。对，吃到后面之后的话，还有机会 ECU 拉近距离。是的，看看能不能来波冲撞。这个弯已经拉进来了。再做延续。延续也没有问题。被动在这里开氮气了。不服啊，这种距离。开始拉近了。对 ，WWW 过来，两个人一起侧身，要上墙吗？哇，两个人精彩的卡位，是的，没有上墙，我有 ECU， 哇，应该送到喷了，来了，看一下最后这一个弯，阿生挤开月上来到第一名，最后一弯谁出的更快一点？还是阿生，最后月上蹭墙了，阿生在这局比赛又是2比0开局，但是他没有拿出机甲，俩人都在抢最后入弯和出弯的那个角度。是的，其实他们都知道出弯之后谁的角度更好一点，谁就有一个对抗的优势，因为车身一定是靠左的，先拿机甲，但是这次拿出机甲的话就先抢分嘛，但现在是落后两分，就只能说他先把自己的分数补上来。 对，先把这分拿了，对，五分那也没什么问题吧，而且补上这分之后后区还是月上选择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月上是劳模了，我这叫什么兵者诡道也，对吧？就经常你不知道我的选图到底怎么用车。是的，我就跟你打一个战术。确实这个劳模的战术打得很好，在这次修饰物语上面前30秒的时间是没有机会能够够到月上了。没错，一直都是月上领先，而且领先的很远。哎呦，路线自己找一下，连上，赶快调整过来，已经慢慢拉近了。是的，这里可荣哥再上墙了。这里现在出发还是有缩短的，隔得很近，阿生没有碰撞的机会，已经来到最后的这个进高点，后面还有一个最，也不能说最难吧，但是很容易。哎，这撞到了，还确实挺难的。是的，是这样。最后月上没气，月上先把气提前补出来之后，然后想做一个 CWW， 但
但是就是在那一个甲弯处上墙了。这个点我们看了太多次了，哇！刚想说这个点是最后一个难点，对，想最后一个难点应该没有问题吧？结果问题来了，天啊，很伤！金者赢了，赢了机甲。好了，锁图了。接下来每一局你小赢都得打红车，因为这局已经来到了阿生局点了。辛苦的话阿生这边稍微快一点，阿生画了两个非常美妙的弧形，这操作是有点不太对的啊。两个大托在侧身，他过来了吗？啊，他应该是过来了，来了。是的，但是这个距离已经很远了，脱飘了。但是好在稍微脱了一些，有的就这个距离还够他恢复。对，还是可以尽快调整的。讲道理，这一个，哎呦，上墙一下，氮气没了。对，开氮气，后边阿生已经接近了，虽然说还有着一段距离，但是你不可以在这个点再失误了啊。有点悬啊，不过好在西部矿山不像刚才的秋之物语后面有个甲弯，这个就可以大胆的说了啊。是的，没有问题，跃上中线。这局的分还是拿到了，3-1，依然拥有选图权的跃上能选到最后一局。像我们刚刚说的打同车，冰沙都是怕对面打机甲，现在是知道对面肯定拿不出机甲了，对，所以自己不拿，先留一留以防万一。毕竟在上一场当中也有出现过阿生在最后冲阵前失误，哇，这里蹭掉了，直接把自己的节奏蹭乱了。是的，这样一下就拉开了距离，目前是跃上领先，绕过来，这个权力又到后追了，哥，跃上自选的图，但目前赛段已经来到了55%。哎，这边没有问题，撞了一下，小蹭一下，路线稍微有点歪，但你看小地图，阿生已经追得很近了。是的，是。刹车，再把东西甩过来，哇，这个越追越近。这里的一丝点，到一丝点，下面的这个甩尾应该是可以完成比赛的。是的，完成比赛，比分来到了3-2。他还有机会把比分追成3-3，但是我不信他能4-3。阿生能够刚住了，同样也要看月上在这种关键局上面，这已经是一个劣势局了。是的，看一下月上能不能顶住压力。赶紧起步，月上先出来了。月上这几局的比赛起步都还是很快的。确实，但是后期的稳定性，看一下，先看这个 ECU 落下来之后，月上有点歪。是的，阿生拉近了，但是被月上给对抗到了。室内这个进到点，两个人的弹射也没有问题啊。转中点落下来之后，哎呦，阿生歪掉了，歪掉了，直接上墙。那想想第七局打啥吧。月光之城啊，这个都不用想，弹幕都知道。我觉得这个距离应该月上不会给了，也不好说。不，我觉得不会了，我相信他不会了。你这个放的虽然不是特别的完美，但是没有问题。今天。专下判的时间有点早，但是我一场都挺近。看一下这边断炮跳点，
又失误了，后边阿生又复位了。复位了，这来到最终局的对决，第二回合 solo 的最终局，月上当之无愧的劳模。哇，阿生如果这张图打成这个样子的话，下一局月上接着选啊，他两拳断空点全复位了啊，而且是九成在机甲，一成在阿生，是对吧？得是阿生，就是给了很大的一个机会，才有可能让月上赢。但是我觉得赛点争夺战，对，但是我觉得放到局点，赛点啊，阿生的局点，然后月上的赛点，我觉得放到今天都不好说，因为像刚刚秋之物语的话，竹心也是赢了机甲的，也还是有一定可能性。但是这个地图性质差距太大了，在这张赛道当中十秒钟的时候不见了，是的，好，这局比赛对于阿生来说真的稳着来跑，不要说什么极限不极限了，对，这局的目标只有一个，冲向终点完成比赛。来 ECU， 然后这期延续大家分成的成绩，根本不考虑极限，对，是的，很稳，52.1，接近有3到4秒的时间，这个容错是相当高的，没错，而且是机甲的动作，就放开来跑吧。嗯，好了，最终局的对决来了。对，绝对是打满了，这可是的。在做延续，后边月上是刚刚到车厢这里。最伤的一局就是竹心者赢了机甲。是的，秋之物语。而这一分就奠定了在这局比赛的一大分。拿到的话可能后边还是不一样的，对，然后恭喜阿生1-1战平。前两局都是打满七局，对，来到了最后一局比赛，也是我们在这个阶段冒泡赛的最后的一个 BOE。 是的，就是最后一个晋级名额是谁，完全当我站在这里的那一刻就已经想好了，这一场比赛都打满了，对，绝对短不了。是的啊，那既然已经打满了，下一局比赛我觉得索性啊就给大家完全打满13局起，13局反正也就上线了，打个痛快。对，关键就在于接下来的这场比赛呢，首先就是首图谁能够拿到。是的，嗯，像刚刚的话首图都是阿生，对，连续的2次比赛全都是阿生赢了，而且月上就经常会在那一个弯道出现失误，出现失误。而且其实刚才我们说到了一个点啊，新平遥堡这张赛道确实可以去尝试选择在这回合再打出来，对，因为2次的飘飞对于阿生来说都有着重大的失误，不管说是个人也好，还是说在对抗过程当中也罢，确实是出现了比较大的问题的。嗯，我觉得对于月上来讲的话，可能主要或者说一定要打就是两张赛道，一张就是西部矿山，嗯，然后一张就是刚才打的这个新天宝。对，就这两张图是明显看得出来，就是阿生在面对到他的时候没有那么有力，或者说打得不是那么好的地图。是，是的。但是经过刚刚的那两局比赛之后，有没有可能这些会上到班位呢？也难。新天宝，我觉得刚我就在想，对，有这个可能性。阿生放一路向前出来，嗯，然后把新天宝给搬掉，也是有可能的。就像刚才，科隆大教堂选了出来，嗯，